好，现在台风带来豪雨，屏东过去特别会淹水的就是林边乡了。这一次的状况如何呢？他们会怎么防台呢？交给记者林炫君。好，各位观众，现在我所在的位置呢，就是林边乡的屏东县林边乡的水利村水利渔港。可以看到呢，其实旁边的海面呢是已经漫过了码头，溢到了马路上面来，而旁边的渔船呢也是可以直接平视看到上面的器具，等于说呢这水位是相当的高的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这个水利渔港，它的渔港的出口并不是面向海边，而是面向林边溪，而这个水利渔港的位置呢又位在林边溪的北端，导致说呢山陀和台风为林边溪带来暴雨，然后这个海河水溢出来之后会顺着这个缺口进到渔港里面来，导致现在看到的这个水位是相当的高。那我们其实刚刚遇到海巡，他是说呢今天上午5点左右的时候满潮，这水是更高，是高到了大概是我的脚踝左右，甚至到小腿肚的高度哦。也因此呢，今天呢虽然是农历30号，明天是初一，明天大潮的时候呢，可能这个状况还会再更严重一些。那可以看到，其实现在风势还是相当强劲的。我们刚刚看到气象署的预报呢，说这风力是来到了7级左右。那现在看到呢，其实渔民呢也早在台风来之前就把渔船用绳索给固定好，就怕这个渔船呢会随风漂流。那其实呢，民众虽然在林边这边已经有做好了相关的防水工程，但阵风还是相当强劲的，也必须做好相关的防台准备。以上是我们在林边乡掌握到的最新消息，将时间镜头交还给棚内主播。